奇怪啊，总感觉星海不像是那种会迟到的人。我们再多等一会儿吧。星海怎么还没来？会不会是遇到什么麻烦了？我们去找那边的士兵打听一下吧。你要见珊瑚宫大人？不好意思，珊瑚宫大人不在这里，我也不知道他去了哪儿。怎么这样？那我们只能回去了吗？倒也不是，我记得珊瑚宫大人留下来的常备锦囊中好像有应对这种情况的解决办法。让我想想，第98条，有客远来寻我不见，可来南边子夜树前。备注上还写了，只有珊瑚宫大人没有留下任何其他交代，且客人身份很特别时，才能适用这一条。两位应该算远道而来的客人吧？这锦囊我一直带着，应该不会有错。星海果然什么情况都考虑到了，那我们到他说的地方找找看吧。真的是这边吗？我怎么感觉越走越远了？你看那棵树，像不像星海在锦囊里写的？那边好像可以钻进去，我们过去看看吧。星海，原来你在这里呀！不是说好今天一起去筹备庆功晚会吗？是你们呀。抱歉，今天有点不在状态。是生病了吗？我们马上去找医生。不是了，只是我的能量暂时用完了。能量？难道说星海其实不是人类吗？不，只是一种比喻而已了。虽然有些惭愧，但我没办法一直维持那种无所不能的样子。你注意到了吗？看来我这眼的功夫还不到家，还得继续锻炼才行。其实我并不是很擅长做一个上位者。最早的时候，我的梦想就是读读兵书，做个幕僚之类的，跟别人说话，照顾别人的情绪，察言观色，分配利益，在我看来是很麻烦的事。要让别人如沐春风，又要让他们有所敬畏，这不是我擅长的领域。不如说，这是我曾经不想涉足的领域。但是因为血脉的原因，仙人神巫女的位置终究会传到我的手里。喜欢也好，不喜欢也罢，这是没办法的事情。所以，当我感觉自己要扛不住了的时候，我就会到这里来，看看书，休息一会儿。不用担心，并不会影响工作。筹备庆功会的事情，我已经安排给其他人了。今晚还有一场演讲，不能让士兵们看出有什么端倪。好不容易争取到了和平，我希望他们可以更加轻松自在一些。有什么我们能帮忙的吗？其实放着不管，我的能量也会慢慢恢复。但如果能听到我感兴趣的兵书，或许能更快地振作起来。我记得上次有一本书看了一半，不知道放哪儿了。就让我们来找一找吧，然后读给星海听，这样星海就能振作起来了。真的吗？谢谢你们了。果然，你们回海奇岛真的太好了。能量回满的时候，我也很擅长社交，不过对我来说，跟不熟的人说话是一件消耗能量的事情呢。这里放着好多好多的公文呢。
即便是在休息的时候，心海也要抽时间来处理公文吗？珊瑚宫经营活动摩拉流量报表，渔业产量年度统筹管理报告，海崎岛内设施维护经费分拨月度报表，原来有这么多事情要处理啊！而且新海平时还要写锦囊，要接见很多人，怪不得会变得很憔悴。我们还是快点找到兵书，帮助新海打起精神来吧。你看，这个会不会就是新海在找的兵书呢？今天见鱼二番队的队长回来了，能量值加四。啊，那个是……还给我！看来这个也不是呢，我们还是再找找吧。你看到了吧？我觉得应该就是这一本吧，你看这里还有新海放进去的书签呢，像这些就没有书签，应该是已经读完了吧。感觉里面的内容好难懂，完全看不明白。我们现在就把这本兵书带过去读给他听吧。新海，你在找的是这一本吗？我也有点记不清了，可以读两句让我听听吗？就是这个，拜托你了。新海，新海，怎么办呀？新海他好像睡着了，今天晚上还有庆功晚会呢，而且马上就要和谈了，还有很多事没有做。真的没问题吗？不过新海确实很疲惫的样子，既然还有时间，我们再陪他一起休息一下吧。福主灾厄，护佑平安，战争已经结束了，一切都在慢慢变好，你们看到了吗？我睡着了吗？现在几点了？新海已经睡了很久了哦，马上就要篝火晚会啦。这么晚了，已经好久没有睡得这么安稳了，感觉这次至少恢复了三点能量值，应该能坚持到和谈结束。谢谢你了，走吧，我们一起去篝火晚会。新海恢复平时的样子了呢，真的太好了。